收到剧本的当下，觉得在整理。暗喜被掉，爱给你看。外地来地耍宝，要记得穿比不穿还凉，穿比不穿不卡凉。知己叶亚纶一家团圆处女秀，说台语剧本觉得最整我。我是新人呢，阿联党新人，拍戏怕野哦。微微的紧张。哎呦喂！炎亚纶上空中首次降临八点档客串演出，还用普洛台语杠上苗可丽，此情此景啊，被形容是与三立大破冰哦。本来就没戏啊，对啊，几年前尘封往事，如果你还停留在那时，表示你原地他，没什么好说的。会热吗？哇，是先知炎亚纶呢！炎亚纶的台语你敢袂晓讲？我是袂晓，应该是讲国语的。是啥意思？亮起！好笑！我当然可以，好笑！一二三四，这蛮欢迎。哦，过程一雄是好，而且我好新鲜。你怎么会讲台语？很棒哎！然后这一次知道一家团员可以一起回来，我想说，想再看一下这样子。是这样吗？我没有那么怯虐吧？台八很好玩的地方就是把所有的时事都可以放在里面啊。我毕竟跟时事就是那么贴近啊，时事就是我，就是时事。昨天大家知道你要来的时候，都想说没办法想象你讲台语。怎么呢？收到剧本的当下，觉得在怎么？最喜欢哪一趴哦？最喜欢跳那个王心凌那一场。有备而来，先做功课。有熊来，大家好，我是炎亚纶。爱会记得收看，一家团圆。你怎么讲？一家团圆。哇，暗喜被掉，爱会记得看。我会在来在耍宝。要记得穿比不穿还凉，穿比不穿更加凉。你好，佩佩，很高兴来这里。他不会很腻，不要抢我的话。这是我点的，这是我点的。你看这边看到的什么？所以我第一个大楼的脚正对我，让我不开心。不开心。他家里的那个喇叭，玩那个飞机的，跑跑跑跑。